趁老公不注意，用放屁音效来整整他。准备用手机放音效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是干啥呢？这是？啊？人家就是放个屁而已嘛。哎呀，我以为地震了呢，快把人家的床震塌了！啊，媳妇儿，你放屁你往那边放，别对着我放行不行？啊，我这放屁这控制不住，情不自禁的放。那你也得矜持一点啊！啊，你矜持啥呀？我这控制不住，人家不是想着放个屁给你分享一下吗？分享个屁呀！分享哪有屁和别人分享呢？我跟你说，你给我再放，你厕所里放去，听见没有？行，我臭。啊，不过不放行了吧？你看你管这么宽，这俗话说，管天管地，管不了人家拉屎放屁你啊！行，不放了行了吧？啊，不放了，不能放了啊！下次给我憋着点啊！不。再来一次。哎呦我的妈！憋回去了。哎呦，媳妇儿，我是真服你了，咱怎么一天天这么多屁呢？啊，这幸亏我机智制止你了。哎呦，真受不了你了，我。继续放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媳妇儿，我的媳妇儿没注意，你又来一个屁啊！啊！我没憋住，老公，我这上午吃豆子吃点多，胀气了。媳妇儿，你在结婚之前也没验你这么多屁呀，这婚后你怎么成这样啊？哎呀，人家结婚之前可是黄花大闺女，还没过门呢，咋好意思放屁呀？人家就是之前有个屁也是夹着、拿捏着、憋着。那你现在也给我夹的呀？都老夫老妻了，还夹啥夹呀？我跟你说，媳妇儿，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，你再放一个屁，我就去睡沙发。咱的屋全都是屁味，我是没法待的。啊，行，不放了，我下次憋着啊，憋着，我尽量憋，我尽最大努力憋。别，使劲憋啊！你别笑，是吧 ？Later。再来一次厉害的。准备放音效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我媳妇儿，咋了这是？啊？是啊，老公，我刚才以为只是放了个屁是吧？拉裤子去了？啊？不是媳妇儿，你咋这么恶心啊？你这床上还能待吗？我怎么睡觉啊？不是，你给我拿纸去啊！哎呀，行，我给你拿纸去。没憋住，老公，对不起啊。哎呦，你这娘们儿，这是快点！哎，媳妇儿，给你吃。哎，谢谢老公。不是你戴口罩干嘛呀？防毒啊！啊，气！这媳妇坚决不能要了，必须赶出家门。